上一次我们在这个节目中聊到那个神话中的美人鱼，哇，观众非常的疯狂，热烈的回响，而且很好奇。今天呢，我们就继续一探神话中还有哪一些掉入凡间的神秘生物。一开始马上请我们的 NIB 星际主播英启来我们秀一段舞。啊，不是，不是，不是，我吓一跳。再来一个，不是吧？啊，主播，主播，请再来一个报道来。谢谢，来，请报道。好。自古以来呢，世界各国的渔夫跟水手们，他们就一直流传着一个很可怕的传说。他们觉得海中有非常多很可怕的妖怪，跟所以说呢，这些海怪呢应该都体型巨大，因为毕竟那些船只也非常的巨大。然后他们的形状呢又长得非常奇怪，脸也长得很可怕，因为这样才可以吓到水手们。所以你还是秀舞好了，因为他们是妖怪嘛。但是这个世界上是否真的有海中妖怪的存在呢？现在我们来看一段影片吧。El video coincide con la reciente noticia sobre el alto nivel de toxicidad de sus aguas y de cómo ha disminuido alarmantemente el número de ejemplares de anguila en la zona. La espectacularidad de las imágenes hacen dudar de la veracidad de las mismas. 这一段影片，我只想知道是哪一国干的。你太粗糙了，明显的弄一只鳗鱼来混，气死我了。这个，西明哥，这是在这哪一国？告诉我哪一国的？这个影片啊，一播出来的时候，在 YouTube 火红，是爆火了啊，每个人都去看。那当然，有两派，一派认为是哇，真的海怪出现了，有一只海怪配。派是兴奋莫名，海怪海怪看见真的，那有一派说是假的，那么那真的派就提出了一个质疑，就说好，他提出两个，先必须要提出第一个质疑，就说注意啊，如果是两个影片合成的话，注意看这个狗的影子，这个人的影子，好，哎，这海怪的影子，哇，做得很逼真哦，是好。第二个，如果是两个影片合成的话，注意哦。他们认为这个影子是不会发生的，就是海怪跳上来吃狗的时候，这个木板上有海怪的影子在这里，你注意看，海怪影在这里。如果是两个影片合成，海怪不会有影子的。是，你听懂意思没有？这里应该是白的，是因为两个影片啊。那这个影片原来就是什么颜色就应该是什么颜色，是怎么会海怪的影子在这里，然后狗的影子、人的影子这么清楚？这是他们提出的第一个，就是说这个有影子证明说它不是合成的，是，所以最后海怪走了，那浪激起这么大，啪以后它还回游了。好，影子是第一个讲法。第二就是说，如果这个是合成的话，一般而言你做这么大的特效跟这么大的效果，你要花很多的后制跟成本，你花那么大钱，弄那么大的这个经费去搞这个假的，干什么？你又赚不到钱，你花这么多钱，这还要有一个特制的小组、后制的小组、拍摄的小组。好，第三个，居然他们还去找了精神科的医生来看。注意哦，等到看影片要注意哦，那个女的惊慌失措那个表情，他们说是演不出来的，是演不出来的。哎呦，是演不出来，这个是真赞成派的想法。当然有两派嘛，对对，反对派当然是有一。也有一大堆讲法了。好，今天反对派的讲法，我就让赵哥来讲，就是因为你这个都把观众当白痴，你知道吧？你是个反革命分子。不是，我要先讲。太暖气。如果要做这个动画啊，这个啊，这个借一下资料，借一下，我要跟观众讲一下。这真的，我觉得太瞎了。第一个呢，如果有这个预算要糊弄这些事情，为什么不吃人，要吃狗？我如果是海怪，吃人比较好嘛，比较大只啊，一吃还有那个效果。吃人这种刑事案件不是？那你吃狗也很怪。还有，这是哪一个国家的？当地政府他不去把这个事情给抓出来，怎么可能就让这个海怪吃了狗就走就没事？因为官员也怕了。我不相信，所以第一个，所以我跟你讲，吃了人事情就闹大，对，搞事情搞太大，所以政府这是假的，假的，真的事情搞太大。好，金明哥解答，这是假的啊，谢谢。你从摄影技巧
剪接技巧、后置技巧来看，这太瞎了。第一个，他的那个节是吧？节奏，慢慢讲，慢慢讲。他的节奏不够流畅，快走，快你在拍台吗？拍的超大的，拍打不过。不过我是觉得啊，他节奏太奇怪。我看完这个，我只能建议一件事情。NASA 你们太逊了，你看人家影子都做出来了，你们那个登陆影子怎么做输人家勒？对 NASA 好好看一下。我的想法是这样，是不是？可是哦，来，英国发现了海怪尸体，怎么可能呢？不，我们能不能把影片再看一遍？再看一遍，让读者、让观众们再去自己判断一下。Bufera. El vídeo coincide con la reciente noticia sobre el alto nivel de toxicidad de sus aguas y de cómo ha disminuido alarmantemente el número de ejemplares de anguila en la zona. La espectacularidad de las imágenes hace dudar de la veracidad de las mismas. 那个女的跪倒在地上，惊慌叫。那个声音正常演戏啊，谁不要？不管，不管这个影片的海怪是真的还是假的，是，但是海怪真的是存在的，是。当然，我们来看一个照片，哎，在这是在英国，英国是真正的发现了海怪的尸体，好，你来看这只海怪，哎呦，哇，你看，看到没有？是真正发现的英国，那个头，英国一个夫妇发现。你知道这个全长多长吗？超过9公尺，哎，超过9公尺是非常非常大的了。而且它不但头这么大一个，而且它牙齿很尖的，很尖的，而且它嘴巴很大，一口就可以吞下。你看看多可怕，一口就可以吞下。英国，英国，英国，哇，英国这100%真实的，这就不假造的。当然了。那么后来，英国的军方就出动，把它拿了之后送到国家自然科学博物馆。是啊，记者就蜂拥而去，就国家科学博物馆给的答案是什么？你知道吗？鲸鱼。鲸鱼，鲸鱼脸怎么长这样？你觉得这像鲸鱼吗？啊，这像鲸鱼吗？绝对不是，反正要是鲸鱼，它很瘦哦，营养不良，小饿很久了，而且超过9公尺，对啊，9.1公尺长。陈博士，我有没有要告诉广东也发4.5吨啊？对。还怪哦，是这一只，各位看一下啊，这一只是接着。德国的媒体先披露出来的哦，那这一只呢有4.5吨，大，而且全长各位看一下，人是这样子哦，人是这样子，一个人大概是170公分左右，那你看它全长从这到这，总共全长有17公尺，好大只，那这么大的一个17公尺，而且居民17公尺，最早是一个广东，这个发现中国广东的阳江海滩上。那这个渔民发现的时候闻到的臭味，所以可见那第一个它不是塑胶，不是假造的，是它是活生生腐败的臭味道，是所以产生了鱼臭味、腐烂的味道。那居民蜂拥而至来观看这个，好，那各位看一下，证实它第一个，它绝对是淮海怪。第二，它也不是蛇颈龙。我们知道蛇颈龙它的游泳方式是这样子的方式，像蛇。刚刚影片看到的那个好像鳗鱼又蛇是这样的游。对。那各位看一下，它是有尾巴的，所以这个游法是这样子左右摆动的，不是上下这样摆动的。然后呢，它不是鲸鱼的几个重点呢，它有鳃。有鳃哦。对，鲸鱼的话是没鳃，是背呼吸的，它不是鲸鱼，所以被证实不是鲸鱼。所以到底是什么的水怪呢？目前来讲还不知道。它们有脊椎。啊，但是也实体的啊动物，所以是海底的这个动物，到底什么东西也不知道。整个这个海底生物学家来这个也找不出，在整个物种里面也没有这东西。对啊，因为没办法，因为人类现在讲起来，人类其实跟月球还比跟海底熟一点。是，你知道吗？因为这个海里面啊，很多地方其实人类从来没有到达过，但月球我们起码都去过了，所以说那个海里面还有什么怪东西，我们真的没办法讲。小平，挪威传说在北海的巨妖，挪威神话中的巨大妖怪，还有更多神秘生物将一一出现。你敢在太岁头上动土吗？《本草纲目》李时珍有说，说太岁的这个死了之后，他那个就跟灵芝可以做药效。哦，哎，对，妈妈看一下太岁长在。小平，挪威传说在北海的巨妖叫什么？Cracker 很难念 ，Cracker， 它确实存在。哎，其实，在过去我们都认为好像是个谜，对不对？对，你看这个是古代在欧洲他们大章鱼，这个图画留下来的，他们古书里面就是你看这么大的章鱼，
然后可以把这个船都给卷到海里面，对不对？然后再看另外一张示意图，这就真的是合成的，哇，这只是一个示意图，让你知道这么大章鱼跟人的比例，因为它大可以大到像一个巴士。你想，如果我们在水里面游泳，一下看到一台巴士这么大的一个生物在海里，真的会吓到。脱缸，脱缸，这样抓塞。对，然后你再看一看，像这个它的长度，刚才不是讲吗？那个9公尺，这是30公尺。30米这么长，但是过去大家都认为，哎，会不会就是以前古书上以前他们画的想象的，还是说只是一个大家误传？但是在2011年，就去年的世界的地质学会在美国召开的时候，他们就找到了一个化石提出来。我们再来看这张照片，你有没有发现？如果我们的一个吸盘这么大，而我们的手表差不多只有这么大的话。那你看这一个吸盘，它需要附在一个类似头足类的章鱼，或者一个古代所谓的这个叫 Kraken 的这个奇怪的挪威的北欧巨妖。如果以这样子来比例来看，这就是出土的化石，那似乎让我们可以想象它的体积像一台巴士或者30米长，是一点不夸张哦。一颗吸盘这么大，跟它同时代的鱼龙是。就发现有些鱼龙好像它的死亡的情况非比寻常，感觉如果依照还原当时生态情况，它是被一种类似头足类的东西缠住以后，硬把它拉到下面。因为像包括现在的鲸，就是鲸鱼啦，我们俗称的鲸鱼，或者是过去的这种鱼龙，其实它们还是在用它的类似肺在呼吸，是。那么因此当它被它卷到下面的时候，它是不是就会被闷死？虽然它们可以在水底憋气憋很久，但你就知道，这样就证明说，哎，这样讲起来，像这样的一个可能的画面，哇，还真的会发生。我还真蛮相信这个，因为你看那时候陨石打到地球，然后恐龙灭绝嘛。可是问题是海洋生物在海里面呢，它可能就躲过一劫。它可能受影响那个比较小一点，它搞不好长大，因为这么大，也不是说每一个人都可以长那么大。总有一个有一个特别大只的，就一直留下来，对不对？那也不一定嘛，哈。可是我跟你讲，马哥，你也有一个，也有一个。我的意思是说，是这样，这个 Kraken 就克拉肯啊，我们翻克拉肯 ，Kraken， 你不能够说它是章鱼或乌贼。2007年，这个土卫六就是土星的第六个卫星。土卫六是认为人类其实蛮适合居住的。是。结果2007年的时候 ，NASA 在土卫六发现一个。好大的甲烷湖，你知道这个湖有多大？1170公里直径，哇，直径1170公里，这个湖够大吧？甲烷湖，你知道吗？他就把这个湖叫做 Kraken， 人家就觉得很奇怪了。NASA 一向是实事求是的科学精神，他不科学精神，他不会去搞一些漫无虚有的这种神话故事，是来做这个东西。就他把这个湖就取名叫做 Kraken， 那是不是拉萨也有证据证明其实 Kraken 是存在的，才用 Kraken 来命名这个甲烷湖，这么大个甲烷湖。不是 NASA， 你弄那么多秘密不讲干什么东西呢？对，太空人不讲，海怪不讲，什么都不讲，神经病，这样他们赚到钱吗？是不是？好，接下来日本的神话或者卡通影片里面呢，经常出现就是河童，河童有恐怖的，但河童有可爱的。但是不好意思哦，这东西好像也是我们中国传过去的，因为最古老的时候，河童它是在黄河，被称为河伯嘛，这种听过河伯娶亲，或者河虎，就是河里面好像存在着这些东西，好像有的时候你好像拿什么去祭拜它，会把金银奇这样美女就是丢给它去吃，对不对？他以前真的是这样，因为他限定是还得限定是处女，你好不好说我们不知道，但是有人知道，限定是你没事，限定是少女啊，少女和处女哈，你没事你没事，我丢去他被退货，好，叫你说实话吧，而且之前被人家吃过了，现在还来给我吃，然后回来头被剃的跟你一样，对对对，要去提他的头。
要先提提他为什么他头上面他的头很奇怪，上面像有个碟状物，像有个飞碟一样。嗯，然后他头不是秃头啊，他每一个上面像顶的一个圆盘，但就我们现在来分析，搞不好他这是一种特别的 GPS 感应器。嗯，就他的头顶，我们是大脑，对不对？嗯，他的头顶变成产生一种类似触角天线的东西。嗯，只是我们观念里好像以为天线触角都应该长那样尖的，但事实上我们现在慢慢知道。哎，小耳朵大耳朵不是也是一个盘状碟状物吗？嗯，是是，哎，它比我们更先进。哎，是它头上顶的这个天线，是还有顶的这个所谓的 GPS 的这个卫星接收器，或许让它有更强的感应能力。对，你看那个，对对，像很多那个爬虫类，它不是这边有很多像鳄鱼也好啊，蛇也好，它这边很有很多的感应器接收的一些器官嘛，搞不好是一样。对，把它头这样露出来就知道，嗯，哎，这女的不是处女。撑下去，因为河童也被称为，就他特别喜欢调戏良家妇女。哎呦，你又没事，你又没事，你脱光在那边走，他都会看出来。哎，今天他是美艳女主播，脱光不是脱，因为你美艳，你知道吗？因为他们需要这种比较村姑型的，你美艳，他一看他会吓到啊，美艳。好吧，我刚刚真的把脱光变成脱肛，不会了，他在那边脱肛，谁我们也不会接近他。好，我讲不下去了。没关系，没关系。陈博士，可是日本也有人收藏。刚刚我们讲那么多笑话，木乃伊啊，哎，对，刚刚我们讲那么多笑话，其实我们现在拿的证据出来，这个不是笑话，是真的，河童是真的。是。那河童看为什么他会吃人，也是哦。他会吃人，然后呢当然会吓到，他躲在比较阴暗的水里面，所以他是在水底下行走的一种生物。嗯，他长相像什么样子，其实这个有收藏，在日本有收藏。他呢，庙里有。哎，对，有他的身高大概五六岁小孩子那么高，100多公分而已，说才四岁就很小，就很小，所以他的躲藏很容易，手脚是很敏捷的。那这个是日本富商，日本富商叫万代这个冰藤，他所收藏在日本呢，总共有收藏有四具这个木乃伊，河童木乃伊，是有三具被公布出来了，有一具还没有。那为什么那一具还没有公布出来不知道，但是呢还有个头颅，另外还有十几个手掌哦。那为什么有这个手掌，等一下跟各位报告一下，为什么手掌会被分离出来，因为他的本尊。各位看一下这个，看不像，看不像不像那个漫画里面刚刚提到的那个样子。对对。不过这是一具木乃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比较奇特的地方，它这个盆腔的地方比较窄，胸腔比较大。是。那它呢，应该是两栖动物，所以虽然在生存在水里面呢，但是用肺呼吸。各位看一下，它有鼻子的哦，有嘴巴的，是。所以它嘴巴的牙齿锋利锐利，所以会吃东西的，会吃动物的。那这个肺，那有耳朵。的地方，那各位看一下它的四肢哦，脚跟手爪是很长的，是，所以看着这个样子哦，头是很大的，所以令人想到是不是真的外星人、外星生物寄居在这个黑暗的水底下，是不是早期有点像，有点类似，只不过这一张呢看起来是有头发，不过这个应该不是头发，是影像的关系。给各位看一下这个骨骼，这个骨骸就更清楚了。这个骨骸，各位看看，这个骨骸眼睛哦，小小的，所以它证明视力不是很好，哦，眼睛的视力不是很好。那耳朵这地方，耳朵应该听觉非常好，好，耳朵比较大。那头呢，像这个样子，各位看，这是脊椎，还有肋骨的部分。那四肢，手跟脚，所以整个全长也不过100多公分。所以这个是他日本收藏的化石，这化石是正史存在的。另外呢。还有几个手脚哈，各位看一下，这个也是收藏的一个河童的手，河童的手呢，哇，这个全长大概15公分左右，爪子呢也有十几公分，所以很奇特的哦。各位看，很多科学漫画甚至电影讲的外星人的手指头都是细细长长的，唯一的差别是这有爪，外星人没有爪。什么声音啊？所以各位看一下，它是四根手指头。就很奇特的，跟人类不一样，人类是五根手指头，所以可见他们的进化比我们快。因为呢，各位看一下，我们的拇指已经退化比较短了。为什么？为什么拇指会退化？拇指不是很有用吗？对啊，变小。没有啊，渐渐变这样，这样也可以用啊，对不对？就可是握，通常握东西一定要拇指，还做工具，拇指做工具也需要拇指啊。对哦，可能各位看一下，现在我们大概常用的都是食指跟中指，因为按电脑
键盘嘛，而且要轻巧要快嘛，所以有可能拇指将来用不着，拇指可以打空白键啊，有的空白键是用拇指在打的，所以不过可有的时候我们如果不这样的话，你有办法拉拉链？你这是用鼻屎是吧？不是鼻屎吗？没有啦，拉拉链，拉链拉下来的时候需要。那你在干嘛？会抽鼻屎的那个？一般人看得懂哦。哦，那我是你不要给我装出来啊！我操！有的时候这是很需要的一个手势，但是没有拇指，光这样可能不够哦。一起看不懂，一起看不懂，一起。他笑了。不过这个转出来，手脚也刚好。因为他的脚也是一样四爪，手也是四爪，长，但是有指甲。是。那这个相传说，这个手为什么被剁下来？就相传啊，这是个发现了合同之后呢，当时那个侍卫长啊，就赶快拿武士刀一砍，先砍，哎呦，走。所以有在日本呢，有十几个首长都这样留下来的，有可能就相传这个故事是很真实的。但是我跟你讲，马大哥就不得了，马大哥不是讲什么时候化石的，他说有活人。遇到活生生的合同，这个是日本各媒体头条新闻，真的见到合同，卡巴就是日本合同的意思，都头条新闻。这在什么地方呢？这在岩手县的边野市，在伊哇代。对，在2009年，你知道为什么这个合同被看到这么惊人呢？是，好看，这在这里黑黑的，因为它在一个小学土渊小学出现，那么师生。全都看到了，而且看过分。他礼拜一下午4点出现，礼拜三下午4点又出现。因为合同啊，看起来就住那边呢，就像3-4岁的小孩子，他只有1公尺高，是三十头上有个蝶形，然后他脸长着尖嘴，然后虎脸，是，你知道吧？他大家研究他是不是要跟小孩子玩耍，所以他还在小学出现，小孩子，对他跟小孩子很像，而他身体有鳞跟甲壳，很多人看到很清楚啊。那么所以。日本电视台就做了一件事情，悬赏1000万，你们去1000万去找，哇塞！结果哇，这为的是这1000万，所有人都去找，就找到足迹，真的找到足迹，但是没找到合同。是，好、哦，这件事情轰动日本，好、哦，电视台去哪1000万？这2009年，那好，除了这个，就是大家都看到这个合同，拍到这个合同之外，那么在2004年还有一个。日本人，他在宫守县，他回家的时候，一开门，好臭，就那种尸体臭掉那种味道，哇，怎么会这么臭？然后一看，他说他以为，他想小偷来了，为什么？地上有脚印，清楚的脚印，大概12公分，12公分是蛮小的，小孩子的脚印12公分，而且每一个脚印跟每一个脚印跨步60公分，60公分跨步，好，他就觉得小偷。在随着这个脚印走，就在脚印以后，这是他家哦。是，你看他家，清楚的拍到合同，清楚的拍到合同，脚印呢？好，脚印有蹼，中间还有蹼。哦，四肢还有蹼，而且啊、哦，他脚不跟我们不一样，不是这样型的，他脚是三角形的。是，像蛙鞋那样。三角形的。是三角形的，所以你看看，多久？你看。拍到你看到没有这么清楚的拍到合同，所以而且那个样子跟那个报纸上登那个其实那个几乎是一模，几乎是这个你看两个像不像？对啊，连走路的样子都像，好像他们这是小学拍到的，这个是日本人亲自拍，也就是说现在日本人都相信合同在日本还是存在的，对，而且我告诉你最可怕一点是，合同是他们最后研究他怎么过活。它是在水中过活，所以叫河童。它是靠吸动物其他水中动物的血过活，吸血，它不是吃鬼啊，它不是吃肉的，它是吸血的。哇塞，哎，对，可是水中的鱼没有血，鱼哪有什么血？各位看一下，真的跟那个木乃伊很接近，头是比较大的。好，那个木乃伊的头啊，你看它是比较大，那它的这个。踝关节的地方，在踝骨的地方，就是腰的部分比较细，有没有？是，先细，然后这个有一点驼背啊。各位看一下，它的这个画，这个骨骸哈、哦，也是一样的。你看弯弯的这个感觉哈、哦，所以行走的应该像猿类那种行走的走的方式，不是很灵活，应该是水栖这个两。像青蛙、啊哎，那样又蹼嘛，对，所以它在水中行走的，因为水栖的这两栖的动物。最近有一个新闻啊，非常棒啊，
挖井挖到太岁了啊，太岁头上动土了。那个这个经过那个电视台的报道之后呢，居然是啊，我们男性的啊，好像开心的用品。那怎么会是讲他是太岁呢？首先我们要先请教一下西敏哥，什么是太岁？因为我们常讲太岁头上动土，太岁是什么？太岁。太岁了，是不是犯太岁那个太岁？不是犯太岁那个太岁，不是不一样。对，太岁是一种神秘的不明生物。哦，啊，神秘不明生物，为什么叫太岁头上动土？你知道吗？嗯，这个唐代的这个段成式，他有写一本书，就说啊，有一个王蒙兄弟三人，就他们得到太岁，太岁来，他们就认为是肉块，人家说不能吃，太岁不能头上动土，他就吃了，就吃了之后，他全家。包括佣人，所有全部都死掉，哎呦，就一个女儿活了。嗯，好了，后来到元好问的时候，他也写，有一家也得了两个太岁，他们也把它吃了。这一次啊，他吃了之后，半年之间不但全族死光光，连牛马都死掉。哎呦，这么毒的，就说他不毒，你吃不会毒死你，但就坏运降临在你身上。哎呦，哎，怪运降临身上。太岁是去哪里抓的 啊？好，太岁呢有两种，一种就是说在古书里面是从土里面掘出来的，那一种就在水里面找到的。现在给大家看看，这个是最新的，这是新疆找到的太岁。这啊，你看这什么、啊？长什么东西啊？这我跟你讲，这是什么？这个好，懂哎。找到的时候，你知道几斤？嗯，它是2008年找到，只有5斤。五斤，它现在养到现在16斤。养啊啊养。他养了4年，活的，活的，长了11斤，而且分不出五官来，也找不到什么器官，对吗？就这样子。那喂他吃什么？不然怎么能活？啊、他吃什么、啊？就是让水里面，就让他水里面，然后不知道他自己。光合作用，如果植物的话，就光合作用嘛。真的太岁、啊，厉害哦！新疆找太岁，所以轰动整个当初找到的时候，整个。大陆轰动，这是太岁。对，妈妈看一下太岁长这样，不是长那啊啊，两头。但是啊，但是因为古代有太多这种记载，就你动吃了太岁，你就完倒霉，倒霉，所以没有人敢吃它，只敢养它，它越来越肥。好，对、okay。那么人家就说太岁其实是介于动物跟植物的之间，对、它跟灵芝是很像的。嗯，哦，它功能跟灵芝也是很像，就是如果它死了之后，你把它吃。可以，他死了之后，你不能他活的时候吃他太岁头上动土。那他有没有死？怎么看得出来？哎，注意哦，你看，这是什么？太岁的化石。哦，太岁的化石像不像灵芝？哦，就他已经变成化石了。哎呦，哇塞，太岁化石像不像灵芝？太岁化石还真有这种东西嘞。对，这是各地能挖出来太岁的化石。哇，这个厉害！哇，这是什么啊？就太岁啊，太岁的化石。怎么长这个样子？对，像不像灵芝？好可爱。好、哦，这各地出来，哇，你看这个大太岁。哇哇，这个大太岁，你看看这真厉害、啊，这个太岁跟怪物一样。哇，你看这个太岁多大？是是是啊，这个更像。这什么？这也是太岁，也是太岁，太岁的化石。哦，你看这是太岁化石，好像个大灵芝哦。对、啊，大灵芝啊。《本草纲目》李时珍有说，说太岁的这个死了之后，他那个就跟灵芝可以一起做药效哦。哎、所以活的时候是不能吃的。那么等太岁死了之后，那么你可以拿来做药引子用的、哦。那我们要问陈博士，太岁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它绝对不是外星生物啊，是啊，它在地球上的生物啊。哦、它其实它并不是细菌，也不是，就是不是植物，也不是动物。那植物的话，行光合作用，它是没有叶绿素的，它是微微的有一点可以行光合作用，但没有叶绿素的，所以它不属于植物，也不属于动物，那也不属于细菌哦。所以它介在于植物跟动物跟菌，如果菌那就变成什么？变灵芝啦，它就菌类啊，但它也不是，所以它是非植物、非动物也非真菌类的其中的第四种生物啊，是第一种，它没有一个固定的形体，是，所以整个学名来讲，应该是一个巨大的这个黏菌体，啊一个巨大的黏菌体，它的复合体。啊，它底面呢，它是软软的，如果一摸是黏黏的。整个化学分期呢，它占有50%的蛋白质，还有核酸。蛋白质，蛋白质不是动物吗？哎，对，它蛋白质体，所以它刚刚提到的，它介于动物、植物之间的。是。哦，这个也不是真菌，所以第四种的生物体。所以因为有了蛋白质的核酸，所以它会长大。
那它是不是怎么是呼吸或者怎么去循环而重？因为它里面没有很多的叶绿素，所以也不像植物，因为植物应该有叶绿素嘛，所以应该就是来讲叫巨型的一种叫黏菌体。好，这个巨型黏菌体它会长大，它没有手脚，没有器官，但它形状是不一定的。接下来我们要聊的是什么呢？神话中出现的生物呢？但是水里面其实有超大超怪的特殊生物哦。海底的巨大妖怪即将现身，您千万不能错过。长寿异形让英奇吓得哇哇大叫。我看到一个这样子，好可怕哦，你看到一个这样像盛满六公分的这样的东西，你会不会被吓到？吓到了吗？吓死了吧。而且你讲它还像好像还在笑，好像那个异形啊，异形，它是异形。你知道它活了多少年吗？哎呦我的妈呀，水里面其实有超大超怪的特殊生物哦。同样的，我们请到我们的啊，哇，风骚，风骚美丽，身材好，主播英奇为我们分享。哎，请说。首先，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深海龙王鱼的讯息。台中一中有一个退休的老师，因为他已经退休了，所以他就没有什么事做。其实退休我们已经讲过了，退休老师因为他已经退休了，那 OK 了，没什么事做，所以他决定，6月15号的时候呢，他决定要到花莲的利乌溪出海口附近去走走。啊，利乌溪不是利乌溪啊？哦，是啊，对，是的，谢谢你的补充。然后他决定要去那边走一走，散步一下，散散心。结果他发现了一只超大尾的鱼在海上面浮沉，结果他那边看啊看着，那个鱼就被打到了岸边，他就又靠近一看，哇，原来是一只长达4公尺的深海龙王鱼。附近的钓友们看到了也都啧啧称奇。这个鱼呢，其实就是俗称啊，地震鱼。对，没错，是不是？来，我们来看一看，这就是这么长啊！哇，你知道吗？它可以长到大概5.4公尺哦。哇塞，够不够长？再看多少人拿着？再看这一张，哇，对。而且最特别，你看到它通常是生活在这个海底3000公尺，算很深海。所以为什么说地震鱼？就当地壳变动的时候，记不记得以前像汶川大地震，蟾蜍跳出来了？我们921大地震，可能什么马路啦、蚯蚓跑出来，这都在前戏的一个预兆。就是我们可能对于这种大自然的改变，我们没有这么敏锐。但是在海底的生物，在地底的生物，它们对于温度、湿度、震度的转变。非常明显的就感受到，搞不好磁场。对，那么这样的大的鱼就很奇怪，常常就在地震前，它忽然从3000公尺的海底跑出来。如果大家想一想，刚才我们英奇所讲的那则主播讲的新闻，是不是讲到花莲？你知道花莲就在6月15到6月18连续79次地震。对对对对对对，吓死人了。那你如果依照这样子来看的话，这个鱼还真的有点端倪，因为它不但叫做地震鱼，也叫刚才叫的深海龙王鱼，也叫乐视黄带鱼。那么这个鱼它的长，不但是它体型非常的长，还有就是它从头到尾巴上面有个红色的背鳍，这样看得很清楚吧？是红色的背鳍，哎，身上的那个鳞片呢、很小，但是会有点像白带鱼那样反光。好，这个鱼呢，其实出现了不止一次，还常常出现嘛。可是呢，马哥要告诉我们，深海的大王巨足虫，哎呦，它是什么东西啊？大王巨足，我跟你讲啊，在前年2011年，在墨西哥湾。他们有个墨西哥湾石油很多嘛，是他们探勘石油，派个小型潜水艇下去探勘石油，但小型潜水艇一浮上来的时候，在旁边这个工人全部吓到了，因为那个潜水艇的上面，趴了一个大王巨足虫，哦，全世界最大的大王巨足虫，好像三叶虫哦，你知道在那个潜水艇上面爬那个多大？是76公分。76公分、哎、这么大只，一般这个节肢海底的节肢动物都是1到5公分，对对对，它76公分，而且打破已知最大记录。你想想看，你看到一个，来，这拨一下，这样东西，76公分的这样东西，你会不会吓到？这是活体啊，活体，
感觉像跳蚤哎，长得像对，好像跳蚤放大，没有，很像那个尘螨，像那个尘螨，尘螨也是尘螨，放大几万倍。我告诉你，你看到一个这样子，好可怕哦，你看到一个这样像尘螨76公分的这样的东西，你会不会被吓到？吓到了吗？吓死了吧！而且我跟你讲，它还像，好像还在笑哎，好像那个异形哦，异形，它是异形。对，他在1879年，法国动物学家爱德华第一次发现这个东西的时候，全世界大吃一惊，吓死了！这是全世界最大的海底节肢动物，怎么会有这个东西呢？好，而且第二个，当时发现到最大的是34公分，是，就前年跟你讲，76公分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第三个，它生活在2140公尺的深海活动，它平常也不大上来的，但现在开始越来越上来的。好，第四个。他跟台湾人一样，喜欢吃到饱。他要一吃就吃得很饱很饱。所以，在我们海参馆有一只啊，海参馆曾经，我跟你讲，在海洋博物馆里面曾经把它饿8个礼拜，不给它吃东西，它还活了。饿8个礼拜，因为它一吃就吃到饱，所以你饿8个礼拜，它根本不在乎。还可以过。它吃什么？它主要是吃尸体。是尸体，海洋的沉下去，还沉下尸体。但是呢，他最喜欢吃金鱼的尸体。哎呦，因为金鱼万一死了以后，他特别的。你知道他活了多少年吗？1亿6000万年。哇塞，1亿6000万年。所以嘛，你看，对不对？海里面并没有因为那个陨石有太大的变化消失啊。对啊，所以你看这种可怕的东西，而且来我们来看他吃东西的影片就知道，好可怕。你看好，这么多只一起吃。これはダイオウグソクムシ。巨大なダンゴムシのような生き物で30センチもあります。これからの数時間、時間を縮めて見てみましょう。小眼跟蜻蜓一样，4000个小眼睛，大眼睛。哦，看它，它也会攻击。注意哦，它也吃活体的哦，什么海参啊这些，海鲜活体它也吃的。其实我们刚刚看它那整个金鱼，它吃到最后一点都不剩。对对对，你光看它这个牙多可怕、啊，虽然很凶狠。对，哦，它有2个触须，然后其实这个本来是它的一个脚。然后慢慢这个退化成它的前额的上面的东西，肯定是个钩子什么的，钩子刻了。哇，大王巨蛛虫，对，这可不可以吃啊？你想吃那个，来吃这一只好了。哎，这一只全世界哦，河中最大的鱼，这个叫鱼的活化石，已经存在侏罗纪时代哦，已经存在的地球上的。所以刚刚那个浩平讲的陨石掉下来没有扎死的还活着，就这一只。各位看一下，这一叫什么？不要以为它叫，这不象鱼吗？不是，它叫巨骨舌鱼。那巨骨舌有多大呢？10英尺长，400英镑，400磅，这么大。那么它可以这么一口哦，把陆上的动物哦一口吃了，连骨就把它消化掉。哇，所以啊，这个叫巨骨舌鱼。那叫化骨鱼算了，我。它如果陆上的这个动物，它可以这么跳起来撞它，把它撞晕，就把它吃掉。路上飞的鸟啊，在空中飞的鸟，它可以从河里面这样跳起来把它吃掉啊，所以它的能力很强。就这一只叫巨骨舌鱼，那各位看一下，不要以为说它有须，以为是鲶鱼哦，它很哦，说下面那一只哦，对对对，是这一只，这一只，这一只。那个我们看另外一张照片，是这个，这个，那这个是活化石，对，它活很久了，在这个侏罗纪时代就已经活下来了。这个要煎的，这个太硬。那是在这个巴西哦。他们相传这个是鱼，这叫英文叫 Picaracu 是一个相传是一个酋长的儿子哈、哦，因为太调皮太坏了，被族人把他丢到海里面去，河里面去啊，就长出来这条鱼哈、哦。不过相传之中到现在还是一样，整个淡水中河中最大的一条鱼。不过这更奇怪，这鱼哦，刚刚讲了，不是这个可以吃而已哦，这个肉质我们没吃过不知道，不过它的皮跟鳞片哦非常有用哦。这个鳞片呢，它非常坚硬。而且富有弹性，所以现在科学家拿这个鳞片来干什么？来当做盔甲、防弹材料、航太材料，所以它具有弹性的，所以有防弹的这个效果。现在还有一个什么牡蛎啊？啊，牡蛎，这是最新的了。哎呦，这个是什么时候被发现的？是这个月，
哎，这个月这是最新的，在英国，英国的渔民抓到这个，好大、啊，号称全世界最大的牡蛎，但是它是化石，捧起来等于这么大，化石对，哇，它十八公分，对啊，十八公分宽，哎，十八公分宽，号称全世界最大的牡蛎，你知道这个牡蛎多少年？它200岁，因为算它的年龄，它200岁，长到这么大200年，两百年，但是它是1亿年前的。哇塞！它是一亿年前的化石，但它长了200岁，然后变成一亿年前化石。小子蛮会躲的，200年没被克掉。对，可是然后英国人说，认为说它这里面可能有世界最大的珍珠，因为它的珍珠可能有高尔夫球那么大。对，高尔夫球。夜明珠哎。哎，对，所以拿黑人。现在英国人要把它剖开，拿去要不剖开，他们不敢剖开，他们觉得太珍贵了。他们要去扫描，对对对，拿这个盒子棍扫描，看看它里面珍珠有多大。是，当然，这当然可能是这个最大的牡蛎，但是我跟你讲，这绝对不管里面珍珠有多大，是不是高尔夫球大，那比真正的最大珍珠差太远了。是，真正最大珍珠比它大多了。是哦，太多了。在哪里？多大？对，真正最大的珍珠叫阿拉珍珠。哦，对。阿拉珍珠也，我们中国人叫老子珍珠。老子，哎，对，它是在全世界最大的这个巨蜥车巨蜥蛤蛤里面中发现的。车巨蛤跟我们前人的车巨蛙不一样。对，就是这个。我来接下来讲好了。车巨蛙呢，就是我们英文叫 giant clam， 也被称为五爪贝，也被就是讲的车巨蛙。佛家不是有七宝吗？对啊，金银珊瑚、玛瑙、琉璃。珊瑚，再来就是砗磲。砗磲呢，讲起来它生长的更要这个一点一点，每年大概才长1公分而已。所以要长到这么大很不容易。那这个故事在1934年的5月7号，事实上在菲律宾还有整个太平洋是最适合生长这种巨型的砗磲蛤的地方。它也又被称为什么可怕的名字哦？杀人贝。诶，贝壳会杀人，又不是这样的蚌壳精，但是只会夹脚。他真的会夹脚，就有一个菲律宾的一个渔民被夹住了以后拔不出来，他等于把你夹在下面就闷死了，然后结果打不开就把这个蚌壳一起捞上来就打开了。刚才讲的这个老子珍珠也被称为阿拉珍珠，因为它那个珍珠有多大你知道吗？你刚刚我们讲说那个直径10公分5公分不稀奇，23.88公分直径，一个拳头大咯。对，然后6.4公斤啊，如果按克拉数多少？32000克拉。哇，这么大的珍珠！哇塞，你看看那个珍珠6.多公斤，你在家干嘛？我在练健身。真的，珍珠当假人。而且那个珍珠，因为你知道，珍珠其实我们现在印象里珍珠很多是假的，人工做，这太光滑了。它那个珍珠上面就有纹路，纹路就很像。你看伊斯兰教徒裹在头上的头巾 turban 那样子的，所以它被称为什么叫很像穆罕默德头上戴的这一个啊，他的这个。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样子吗？我们现在要给大家看的是，过去1934年5月7号不稀奇，直接我也是最新的影片，就是今年2012年5月9号，我下去直接带大家到海底看。许浩平海底探访巨大砗磲蛙的珍贵画面，你怎能错过？啊！直接带大家到海底看这个砗磲蛙，来看看，这就是在海底的所谓的巨型的杀人蛙。那待会我要教大家，因为危险的地方就是它会假手假脚。可你看我为什么敢这样潜下去？我诀窍，你现在看到，就上个月我才潜下去，那我现在近照，你光看它。它就五爪贝，你要记得，当你手伸上去，你要趁它吸盘吸过来的时候，立刻拔出来。哎呦，大概如果超过1分钟的话，手就拔不出来了。你被吸住了。然后呢，你再仔细看到它这个贝壳的这个大小，好，先看到我再潜下去一次，这是上个月的最新的影片哦。好，正在洪流拍摄，看看这样的画面，我们再拿这张照片来对比一下，很漂亮，非常的漂亮啊。你在画面上，我们先看影片好了。你看到这样子砗磲蛙，它要长到这样都超过100年了，而且它还可以长得更大。那古代就把这砗磲蛙呢，将一个一个把它挖成一个一个圆珠，变成最珍贵的宝石，因为它在海底，它等于是说这个像
这个真金不怕火炼一样，它的材质非常的细密，但就记得手下去的时候，真的它开始就慢慢吸住你，你那时候就要在一分钟之内赶快拔出来，然后脚的话，它刚好卡在它那个弯曲的地方，那就会被整个夹住。奥巴马就职的时候，他美国第一封那个蜜雪儿最受人瞩目的是戴了一串珍珠项链，是对，说是台湾的，嗯，知不知道？那个就是砗磲贝，哦，啊，他那砗磲贝就是这个东西，哦，这就是砗磲贝，是吗？哎，你来看，保证书就注明，来，大家看，真的，哦，保证书就注明是蜜雪儿这上面的真的是原产。注意，它上面特别说这是砗磲贝，对对对，有没有？有有有，南洋砗磲贝珠，哇塞，是不是？漂亮，总统夫人，你还真不错哎，总统夫人，哎，真的漂亮啊，其实蛮好看的哈，光都出来了。